我是大禹，穿過廢墟，只為真實。在之前的節目裡，我們走訪過許多因礦而生的城鎮，一部分順利完成城市轉型，也有一部分隨着礦產耗盡就此歸於沉寂。在距離煙台城區西側30公里處，一個叫福山的地方，隱藏着一座被大山封存的工業廢墟——福山銅礦遺址。很多人提到煙台福山，第一印象是魯菜美食大櫻桃，很少有人知道這片山林深處曾經坐落着一座規模完整的國营礦山小鎮。它的前身最早可以追溯到上世紀50年代的崖山銅礦，幾經搬遷，1970年在此地正式建設礦區，定名福山銅礦，屬於縣团级省屬企業。鼎盛時期，這裡職工超過幾千人，是膠東重要的有色金屬開採基地。這裡不只有採礦坑道，一整個完整的社區全部配套齊全，辦公樓、大禮堂、職工家屬樓，還有自己的子弟小學、職工食堂，上千工人連同家屬曾經在這裡完整生活工作。山谷之中，機器轟鳴，人聲喧囂，熱鬧非凡。只是繁華沒能一直延續下去，這座紅火礦山逐步走向衰敗，最終全面停產破產。礦區的職工和家屬陸續搬離，繁華的礦山小鎮一夜之間被徹底遺棄。幾十年光陰流轉，草木瘋狂生長，爬山虎爬滿廠房牆體，礦井入口早已封閉，高聳锈蝕的採礦井架孤零零矗立在山坡之上，偌大的礦區變成一片無人之地。進入空無一人的辦公大樓，舊時代的生活痕跡還大量留存在建築內部，書本、舊票據、生活用品、獎狀散落一地，仿佛人們只是倉促之間匆匆離開了這裡。關於這座礦山小鎮走向落幕的緣由，民間一直眾說紛紜，有觀點認為是銅礦資源逐步枯竭，也有當地老居民提及後期經營出現資金債務問題，加速了礦區的崩塌。以上就是福山銅礦的大致信息，接下來就讓我們更為細緻地了解些不為人知的故事吧。在先前的節目中，我們去了位於葫蘆島南票地區的大窑溝煤礦，那裡曾經是住着上萬人的煤礦小鎮，現如今人去樓空，呈現出一種破敗的感覺。今天我們又來到了烟台的福山銅礦，這裡也因為銅礦而興，也因為銅礦而衰。你看我身後，現在都是非常破敗的礦區和家屬樓。來到這些地方，我們會發現，曾經以礦產而新興的城市，當礦產資源廢棄以後它呈現出一種極度衰敗的感覺。而且這些地方是永久廢棄，但是曾經住在這兒的人的生活場景和工作場景還依稀可見。可以看見雖然礦區停擺以後，礦石資源還是可以隨處可見的。這個就是銅礦。很重但是這種銅礦應該是含銅量極低的一些礦石，應該是已經沒有開採價值了。這裡有很多堆積的好像一個小山一樣。我們現在已經進入礦區的生產基地了，可以看见旁邊的這些小旗子把我們危險區域和我們已經隔開了。這個路鋪的還是蠻好的，我感覺應該是後期鋪設的。我們从这儿看一下，这些地方应该都是当时的车间或者是厂房。这个白杨树已经长得非常粗壮了。
這個礦區啊，爛尾已經有20多年了。我们可以看见这些房子呀，已经腐朽不堪，成为完全的危房了。前面这个应该是之前的生产车间吧。可以看见，这个房子呀，应该也是没修建起来，就是搭了一个框架。在这儿啊，感觉还是挺震撼的。脚下的这些砖路啊，都已经凹凸不平了。可以看见前面的这栋楼啊，感觉还不是很老式，应该是90几年的这种建筑风格。我们可以看见它的这个阳台还是露天的。再看看这边，我们就不靠近了。整栋这栋大楼啊，都已经被爬山虎所覆蓋了。師傅，打擾你了。你咋還在這兒種菜呢？啊，我在這嘎住了。你住在這裡面？現在不住了。之前住在這裡面？以前在這住了。你對這兒很熟悉啊？啊，對呀，我是這嘎那個股東。我能耽誤你幾分鐘嗎？你能給我講一講這兒的一些歷史嗎？這兒荒廢有沒有30年了？這個地方？沒有。沒有30年了。也就是我感覺快20年應該有了吧？反正能有10年，16、17年吧。16、17年。哎。那也將近快20年了。對。我想問一下，這個樓是沒有修起來，還是就是荒廢了呀？這個樓等蓋起來，啊，這個樓就恐怕就下崗了，破產了。哦，就是樓還沒完整蓋起來，這個地方就已經破產了。對。哦，我說這個樓感覺好像是蓋了一半的感覺。就是。那你們應該都到這兒，應該算是退休了唄，是不是？退休了。哦，那還挺好。嗯。哦，你幹了3、4年，這個地方就下崗了，倒閉了。哎，6、7年就。這個地方倒閉的原因是什麼呀？是因為沒有銅了，還是因為國家不讓開採了，還是什麼原因？債欠的太多了。哦，就是因為欠債，然後破產了。還不上。哦，還不上了。我客觀了解這兒的這個地基好像也下沉了，是不是？這個還沒下沉。沒下沉。那邊下沉，王家莊上下沉了。哦，在那邊下沉了。王家莊。哦，那我理解這個下面還是有銅礦唄？有。銅礦還有。有。只不過就是沒有開採價值了，是不是？開採價值沒有了。有。也有啊。有開採價值，怎麼的呢？現在就是幹不起來了，沒錢了。以前是國營企業。以前是國營企業。國營企業就是嗯，看黃了。哦，了解了解。你種的這是大蔥啊，我看到。這是蔥。種的還蠻好的。地瓜，沒事。那是地瓜。我是到這兒轉轉，看一看，這裡面還能上去吧？跟那個。你看一家住人了，下面還有人住啊！跟那頭有個住，就跟這個小胡同。關於這座銅礦破產，民間流傳着不少說法，但核心還是優質資源枯竭疊加市場環境的衝擊。2005年，福山銅礦破產，山東金陵鐵礦接手礦權並安置職工，但二礦段開採成本過高，沒有復產，地面的廠區與家屬社區無人接管，就此荒廢。2025年，山東黃金旗下企業拿下二礦段探礦權，僅僅針對地下礦產，並不包含眼前這片廢棄小鎮。這些感覺啊，讓我想起了90幾年的時候一些小的民房和家屬院，都是這種2層的結構。看，
這個地方還有人種菜。偷窃可耻，真的还有人住吗？咱们也进不去。住在这些地方呀，真的需要有胆量，而且呀，要对自然環境啊非常熟悉。因为你看，住在你的楼上啊，有可能就有垮塌的风險。住在这兒也是一些常年不願意搬家的老人。可以看见这些楼啊，现在都已经腐朽了，外立面啊也整个成了危房的感觉。尤其是这户阳台啊，随时有坍塌的风險。但是我刚才听大爺說呀，這個地方呀還住着那麼一戶人家，並且啊附近的村民也過來種菜。可以看見這個菜啊，種的還是蠻整齊的。有誰認識種的是什麼菜嗎？這個大爺啊，耳朵有點背，他應該是不怎麼能聽得見我說話。可以看見啊，這個爺爺年紀非常大了。我們過去看一看。這兩邊的路啊，還可以走下來。好多蜜蜂啊！大爺，這兒能下來是吧？你那狗咬不咬人啊？狗咬不咬人？剛才在下面住的這位老爺爺呀，我看年紀非常大，至少啊也有80-90歲了。大爺耳朵比較背，剛才他示意啊，讓我們不要打攪他。我們就不要打擾那位老爺爺吧。而且啊，他的狗啊非常厲害，汪汪汪叫個不停。但是不知道這個老爺爺啊，在這兒是怎麼生活的，我們也無從知曉了。這個呀，應該就是整個礦區的辦公大樓，省級先進企業，山東政府頒發的。清潔礦山，1989年12月。哇，這個樓啊，有點歷史了。
這種老楼啊，走在裡面啊，感覺還有點怕人呢。走在里面啊，聞着一股煤油和發霉的味道。上面呢，還有一些安全生產的一些徽章制度。這個有點像檔案室，這些櫃子呀，應該之前都是放資料文件的。什麼課堂之外，有誰認識這幾個字？可以發在評論區嗎？1992年的籃球女子組的冠軍，哇，这個值得紀念。啊，這個窗戶外面好漂亮啊！这個字寫的挺漂亮的，是一個關於設備的一個清單。走在這棟樓裡啊，可以隨處聞見那個時代的一些氣息。當然啊，不光是這兒的景象，我說的是真正的味道。進來啊，有一股機油的味道，不知道大家進過這種老樓沒有？哇，这是一個小型的會議室吧？這種沙發呀，一看就是80、90年代的，還有這種條絨的花紋。當年領導們站在這兒開會，還可以環顧下面的景色。到了飯點啊，大家都興高采烈的去食堂吃飯。這間辦公室規格比較高吧，放着一張碩大的辦公桌。在這後面，之前應該說是領導的位子。一般領導旁邊啊，還會掛一張中國地圖或者世界地圖。當時的一些獎狀。這邊還有一個休息室，應該是中午領導會在這兒打個盹吧。像這種70、80年代的老樓，其實在裡面辦公啊，非常舒服。在我非常非常小的時候呀，去過一次這種樓，在裡面啊，冬暖夏涼，非常舒服，不比現在的寫字樓差。你看，其實這種通風啊，做的是非常好。那我們繼續往上再看看吧。哇，这儿好通透啊！
這兒也是一个獎狀，上面還蓋了一個酒瓶。這瓶酒啊，已經非常有歲月的痕跡了，裡面是空的。下面啊，可以看見那個假山，環境還是蠻不錯的。哇，最上面一層啊，這個空間非常大，在這兒可以舉辦一個小型的會議。从這個位置啊，就可以看到整個福山銅礦，是一個制高點。我們去那邊看一下。從生產車間走到家屬住宅，再到曾經人來人往的辦公樓，福山銅礦完整保留了一座工礦小城的全部肌理。機器不再轟鳴，街巷再無煙火，只留下這些建築，封存着一段屬於礦山的過往。關於福山銅礦，建廠70年，荒廢將近20年，一定還有很多故事。知道的小夥伴可以在評論區留言。我是大宇，如果你喜歡這個節目，就請點讚加一個關注，並打開小鈴鐺，這樣你就不會錯過很多精彩的故事。讓我們每週6不見不散。剛才太嚇人了，2隻狗啊，圍着我一直轉悠。哎呀，在我腳下一直撕咬呢，我就各種原地轉圈。哎，太危險了，太危險了，嚇死人了。